我叫甜甜的，生长在一个有爱的家庭。我从小就住在甜甜的梦幻城堡里。这我跟你爸早就想过二人世界了。怪我了，连男朋友在哪儿都不知道。早安。你是怎么进来的？谁给你开的门？从阳台进来的。你又爬阳台？你们家是有多不安全啊？他就是那个不会说话的臭边小哥。哎，你们俩是怎么认识的呀？他俩同居。同居？我们住在一起了。就是住在一起，但是分开睡。哎，不是冤家不聚头。对不起啊。你们看来还挺有故事的。我要你教我做冰淇淋。莫非你要我每天都给你做冰淇淋啊？好啊。你怎么这么快就答应了？好了，说好了。慢慢缘起，磨人的小妖精，怎么怎么甜蜜？怎么没有餐前甜点呢？有。你知不知道接吻是什么感觉？又清新又甜。想到你就微笑，想到你就微笑，忍不住。哇